天是不好虫穿最后一天了，终于要结束了，快脱这衣服了，热死了。在网上看到了很多这种肠啊，有粉丝想看我俩吃这肠，尤其是就一刷那抖音直播，哐哐人就造这个，好臭啊！很大一股这毒。大肠好臭啊！哎呀，好猪啊！第一个圈肠里边是啥呀？猪。1、2、3。哎呀妈，好烫啊！还这么臭呢？你别说，砂糖烫坏了，挺好吃，好吃啊！挺有研究啊。一股熏酱味儿，对，就一股熏酱那个猪肘子味儿。咸。哎，那里头还有肉呢。这是猪的什么位置啊？猪肠呢？啊，是吗？啊，这是猪大肠。这猪小肠。哎呀妈，我说我都不爱吃呢，我从来不吃猪。我也不吃猪肠，它这个汁儿挺好吃，鲜个溜的啊。哎，挺好吃，这真挺好吃啊。第二个，这是啥呀？猪捆肠。它是猪的哪儿啊？不知道啊，也是藏着。我以为是那种肠。不是啊，这纯肠，这12指肠好像是。1、2、3。哎呀，害怕！哎呀，这口感好奇怪啊。太好吃，还有汁儿。这比那好吃多了。这不臭，这个香，这不臭，这没猪味儿。这可香了，巨香。这是苦肠吗？怎么有点苦呢？苦肠是什么东西？苦肠也是猪的肠，猪苦肠。苦肠你，我苦肠你呀！重磅嘉宾，第3个拉丝猪大肠。哎呀妈，之前它老火了，这整干净了吗？那里头会有粑粑啊，很害怕啊。大家挑战看谁能拉出来丝儿啊！行，1、2、3。哎呀，我不想吃！哎呀，哎，好臭啊！我害怕。 1、2、3。拉丝了，还行啊，害怕啊！哎，还可以啊。哎，这好吃，但这个很辣，因为这还行啊，这辣不筋儿的这好吃啊，脆脆的，皮儿好吃，里面馅儿有点腻。这哎呀，好辣呀！它可能用辣味掩盖它是臭味儿。刚才咱俩吃那可都有粑粑啊。总结一下，就是这网红这3款肠啊，脆脆肠、猪捆肠跟猪大肠。不爱吃肥肠的就别吃了啊！但是哎，我从来没吃过，我也很讨厌肥肠的味道，我感觉很能接受，因为没有那么臭。它不臭，它就是腻。圈肠就咸。那最好吃的是这个猪捆肠，这个应该是苦肠，好像是啊。这个最好吃了，也不腻，也不那啥。他们瞅着都太吓人了。这猪大肠买的是麻辣味的，很好吃。麻辣猪大肠这个还拉丝，这个很好吃，脆脆的，不臭，也没有那么腻，因为它辣。但是就是不知道它受众人群是谁。网红不会回购了啊！我说实话真不会回购啊。第1名猪捆肠，第2名串串肠，第3名猪大肠，也就这顺序了，就是硬排的啊。有股猪味儿啊，好猪啊！它没上把那羊那么羊啊，这个就一点猪，那个很羊。井冈山。